爸爸去当兵啦！哎呀，当兵开心是不是？哦，像姥爷一样去当兵哦，当个军人，对不对？像他爷爷一样。等会儿，不行，得穿双鞋。门号，喳喳喳叽，喳喳喳喳喳喳喳叽，喳喳喳叽，喳喳喳喳喳喳喳叽，特别有力。我看他妈手机，我得看看怎么个事儿。抱抱，什么发型啊？哎，是哪个小朋友啊？看抱抱现在早就不躺在斜坡枕上喝奶了，必须这样坐着喝，要不然他就不喝。但如果坐着喂的话，就那个玻璃奶瓶拿着又沉，然后往起周就不方便。我就想给他换一个带重力球的试一下，因为抱抱特别喜欢世喜的这个奶嘴，所以 PPSU 的奶瓶我就直接给他买了一个世喜的，想试一下。刚开始奶奶还不愿意用，是吧妈？刚开始你不用这个。对，现在离不开这个，省老筋了。你看，对，就能把它就行。来，再充30，快，又没了。好厉害呀！哎呀，饿了是不是啊？他回答了。这顿抱抱喝得多。这个奶嘴头是防乳头的设计，而且它是这种液态硅胶的材质，所以摸起来就特别有肉感。防乳头设计的这种奶嘴，应该是断亲喂的话也会比较合适。咱抱抱从来没有吃过真的乳头，所以只能搞一个像一点的。装上这个重力球之后，抱抱坐着吃，他就会吃得更舒服。然后爷爷就跟我说，我感觉他吃这个奶瓶，感觉他吃的会多一点。所以我们现在就主要是给他用这个奶瓶。爷爷晚上不管几点，他都起来给宝宝洗。但是有的人说这个奶瓶喷奶，可是我没有遇到过，我这样暴力的摇，他都不会喷奶。现在是凌晨4点半，我刚才听到宝宝在咳嗽，又跟我说他今天晚上咳了好几次了，我赶紧给他做了个炒姜，看看有没有效果。